那龙宫你变什么琴弦啊？还不如我变要个那的，个叫抗风的那个叫什么的？画魂吗？我啊，没不变，目前我觉得是个贼。天宫变个画魂的话，基本上他，我操我都跟你说得！Oh no！换阵了。点歌，你直接封蜡米啊，直接封蜡米啊。没事，我只能先光了，兄弟。宝宝几？宝宝清三号吧。去你妈的！你这宝宝比我还快。这宝不应该比你快呀、啊！我只有1100速度，他对。你看我卡吗？木匠哥先变身，点哥你去捧他女儿。他这女儿这回合应该起法宝了吧？要不我起个盾。没事，点哥你先把。行，那我把他封进去。嗯，也行，你起盾木匠哥，不是说点哥你起盾。小北继续光辉啊。嗯。下回合我开，木匠哥，你够破血吗？够。嗯。宝宝币，宝宝币呢？我们的死亡法防怎么打这么多呀？加北加的比较快。我防御也高啊，防御有1500呢。但是只要爆，他的力逼拼不动。可以。小北，再把这边操作太快。点哥，你直接把他那个普陀封了，那把他带狼点了破血单变。普陀是前面这个是吧？对他那个此情可待，宝宝全更啊。大爽打过去。打了，打了。木匠哥不用开了，下把出来了。你大单是不可能上值的，那我跟你说。开延时了，没事。把连地图都加光辉。4100。我去，死不了，6800。死了。6800怎么死的啊？差不多。7400，还行，8100。可以，够了。毛熊青山木匠哥变身，点哥你得把他牛封了。我继续补光了啊！嗯，把光补起来。他这里也不爱洗卡了。他的死亡方式比我们的快是吧？慢，我们的快是吧？嗯。他这个死亡防太防御怎么这么低啊？估计要飞了吧？嗯，飞了直接。可以，完美。
点哥你直接把他法器封了，把他法器封了，然后大死亡去盯他，大狼单再单盯一把，那木匠哥你直接撕破他五号。我笑女儿吧，要不选小飞。不用笑点哥，给他放，你直接把他法器封了，他肯定就水晶普陀最多了，他应该是不够金，他也不敢金。可以，完美。可以。中一个。嗯，我应该顶个大金的。金城，你这不是那个是八技能的吧？嗯，对，是八技能的那个。不重要。我想把笑法系啊，嗯，不过普陀地府法系都得笑。啊，二号桶有点凶。木匠哥，你博五号，那我天空第二号，宝宝全部跟啊。第二号还是第三？嗯，不用清，全部清啊，全部清啊，把二号先清了。我先把法系笑了啊。嗯，你下法系可以。我保下力气半，石头领先不加了。可以，我来加，我给木匠哥吃。什么？你没事，你给他绿皮汁，我给木匠哥吃了。嗯，好。我绿皮汁基本上等于满蓝的。他都该是平砍的，一开始。嗯。我一开始不知道哪只法方，我就平砍了，不想暴露自己是绿皮的。你这隐藏的有点深的。套路很深。三号宝宝不会防御了吧？不知道三号什么时候防御有壁垒，我们清二号就死了。没有，宝宝跟二号了，我小北电二号想把二号给他弄飞。嗯，嗯，行了。点哥，你先把笑他女儿。嗯。木匠哥有破血吗？木匠哥。没有，来，我觉得他大唐要中大死亡的下一把，你知道吗？你大唐再等一下大唐就行。木匠哥，你直接不直播他二号，他天空电三号，点哥你吓他女儿就行。大唐打他大唐，嗯，张。他宝宝不防御，我感觉我搏不动，这是怎么回事啊？被大克自残，完了，那技能没解掉，没解掉，重不重有区别吗？你觉得？我去，完了，你别放，还好，我是不够笑他这样，他应该是水的普陀这一把。姐，你不要笑他，他刚光辉过，没愤怒的，把灯点起来。我操！这下有区别，可以。老师用这个宝宝，我也用了你的。木匠哥出个桶，木匠出个耐虚米吧。小心他这把点啊。你大爽点了大狼打就行了，他应该爽不出来了，我把他补到四千。我飞一把吧。嗯，也行，你突然出手。我吃个小帅。飞一把，先看看他们的防御。我点二号电了，要飞的话，我先说我一个人捅大。嗯嗯，飞飞飞。对吧？没事，他们的防御点二电可以的，他大唐无所谓的，他应该上子龙。嗯？又没解掉。我操！我精清，我精清，下把我精清。
他点了鱼。我操他妈把他们死亡宝宝给了，正好敲中我宝宝，然后宝宝没扎出去死亡。哦还好他没点。没有他没点他没点。点哥你下把金吗？那他下把应该点石头。他下把我飞出去他怎么点我啊？就他觉得你要石头。没事你就点个金就行无所谓的，让他杀。让他小百先把电一下吧。嗯，自己点了。不用点金星了，你给石头点个大金。嗯。怎么出了把武器，他们比咱们都还激动呢？出了什么武器啊？嗯，出了把1108的扇子，大长的。1108的，出伤。对，总伤。嗯？哦，1108总伤，对。1108这个扇子有点牛逼了。嗯，对，挺牛逼的。不算纯伤害的话是1086。他是加提敏的吗？还加敏力？加单敏。单加敏怎么这么高啊？我操！小百，你关过自己了吧？关过。我操，他这么高的。他有那个很正常。谁打的呀？嗯，大官人的。这个初始命中太牛逼了吧！809。龙骏把大狼点了，下面单点一个，点哥你把他瞄中了。我自己拉普陀过挂灯吗？还是普陀拉我？普陀拉，拿我宝宝也拉。来不及了，自己拉，来不及了。搞什么、啊？来不，我拉你，小白，你大狼打出去。他说他来不及了。那你干嘛，金常？还不知道，我他妈的只有3秒钟，你跟我说拉的时候，小贝，我给你挂灯，你先挂灯。死了。点哥，你去封他那个女儿。木匠哥，你直播他一号，直播一号。我或许干孩子吧。你破血吗？那行别，你破血他一下破血，一下破血，他一下力不从心了。宝宝轻五啊，那宝宝给轻五吃回针了。他那千术哦，没他女儿坏了，比普罗坏。电的大把小本电到五号的。嗯，小本要点大长的尸体电。不，他还会慢把巴拉的，是吧？我帮你补刀了。他法系是有管路的、啊。嗯。可以，他这宝宝没血。小北，你大嫂先把打到大堂。嗯，我们把他法器点了。点哥，你直接上个子弹吧。那我单点法器了啊。嗯。哎，那我宝宝要捡、啊。嗯，你宝宝捡，不用打大堂，轻声你保下法器啊。自在了也行，干你的灯吧。灯回了也行，波兰一下也行。嗯，回了，直接把你治了，我直接把你自带了。他也会自带他大堂，你知道吧？啊，你放没自带，还行。你补掉他地府快吧？有。再把刷灵弄。
这双都有点烦恼。没事，不重要点，啥不靠我。小北也慌了，是吗？没有，小北还是需要你的那一下的。鸡蛋龙遇到我们天蝎没什么用的，我怕他踢了，你知道吗？还是得靠你的。我又不是假没用。我点二号电，小北。不用了，我点孩子电了。孩子电，孩子电，嗯。你们宝宝有壁垒的就打五好了。点个人是封他女儿。他们输了。小北，你点孩子电了是吧？嗯，对，木言哥。木匠哥点几连队？你得让法器把孩子杀了，因为死活不了两下了。大狗他们打谁啊？他们打谁输了？啊？打个不知道的输了，贼鸡巴能装逼。这两回合争取自在，这你想多了啊？他这里输了干嘛？哎，木匠哥，你怎么没有防御？连环击。不能防御。哦，对对对，不是阴阴。我这个防御需要防御吗？他得到个得意了，还是姐？他不抗龙，不会抗龙我的吧？应该龙城了。孩子飞了。我是守他的，应该把守他的。飞了，孩子飞了。好，太顶。我无所谓了。嗯，大克伤害还是很高的。下把我跟你说，你听过点到法器店，点哥你把他普通封了。把木娘哥的那个须弥可以保一下，给个波兰或者给个灯都行。我给血，我给须弥。我要去买一个有限的键盘，这个键盘老是一弄。他有点感应的，是老四宝宝跳。中了，中了，中了。不然的话，这回合是孩子飞了。不重要，没关系。嗯，这样的话也飞了，那是不重要。下把你听过别的狼单边一把。OK， 宝宝全哥。秦哥，你就封他牛就行了，他放心就算了。我操！他妈笑你催没催乌龟啊？他刚刚两个速度女王呢，我可能被一定能点的死。你放心，真的包死。我帮你补刀，小北。嗯，们主要秦哥木匠哥把宝的秦哥。还好。嗯？他吃的什么药？那死了。他顶女儿顶错的吧？那女儿死了，顶远了，他顶没有，我们单秒了，我们单秒了，这把我要点他大盘，这把可以拉石头变身了啊！叮，又假，我去，没事，不出血他也直接死了，我的宝宝2000。应该死了，看我的。2000，我去！点哥，你再换个顺法出来吧，再换个顺法。这包还要钱啊？我三号电了。谁给木匠哥吃个回春？我来吃，我来吃。精神有吗？嗯。嗯。你会秒到龙宫身上的，哦，那不，他大盘一定没血了，怎么可能秒到龙宫？龙宫也就1000血啊。
我知道，但是你这么想，那大唐上哪部署结束结束了，你知道吗？可以的。小北，你把下把你吃小蓝是吧？嗯，下把能顶出去。所以你该吃小四矮了，花木剑都被秒死了，你真吃不上。不会的，他龙宫没法出手。他可以解、啊。那被木匠割手了呀？嗯，木匠哥你守了吧？我是肯定守他的。OK 的，一定得守他。给我下去。可以。OK 的。我继续笑他。顶哥，你就封他女儿吧。还封吗？封女儿就行了。封封封。可以可以。没连当了。点三号店。嗯。你点几号店的小队？三号。那我来搏一下。我给木匠哥吃个。可以，很舒服啊！真鸡巴的，这好像是小王最最最最喜欢干的事。但是也是他这种操作从来都封不上。不是，这个事情很傻逼，你知道吧？他不解我卡上路就很傻逼了。以后就你开方寸，别让小王开。我点哥，大盘应该没拉起来。你过来的情况下，我是得开女儿的。我觉得女儿太强了，女儿太舒服了。我点一号店，叫他女儿了。你点一号店是吧？那我搏一号。嗯，一定要让你垫过去飞。没有给点哥顶掉吗？没有的话我点。你点。我给吧，我扫法方给吧。你把方法先法方，你当清晨点，你先法方。其实没事的，他龙宫又秒不动了。大克应该秒得动了吧？他补到下把应该也够。你放心，我知道。这你是没招了。他这个冻水啊！我操，他满愤怒了。我封地府啊！我不封他补刀。地府碎了。你看地府你都能碎，没有办法，真的。这下守不住大唐了。守得住，守得住，守得住。他镇。守得住，守得住，守得住。我觉得差不多三千，我感觉秒过去应该三千。木匠哥，你宝宝有灵动吗？不吹牛逼，真的我不喜欢吹牛逼。两千就行了。我操，他大胆带法方一次。不会。啊，这样差不多。他还有滴血可以砸死。点哥，你试驾砸一下他，砸一下他。那我把他普罗吹了，然后你自保，我跟你说，直接把他女儿连了单电。初心不复，大死亡是一定要盯一下，给个不给破甲。初心不复吧？你没愤怒啊？破甲。对对对，上面那个，上面那个。化魂。自保普罗给吹中啊！没这么笑他，兄弟，你包中了吧？包中了吧，我操，我最讨厌这个东西了。OK， 丁转圈，他妈的没转圈，是，无所谓的这种，他死了就死了。这女的抗性挺高的嘛，他化完卡肯定高的。你怎么不被骗啊？武装无盾，菠萝。菠萝啊，小北你不会背那个了吧？可以，怎么可能，你以为我是王军啊？别绿了啊，挂挂灯吧，灯还是要挂起来的。我去，这清晨你立皮跟干嘛？没必要跟，没来了。哇，不过他前面要到了。我跟你说点哥，你自把你得笑他女儿，不笑他普罗，笑他普罗说错。
然后请神你直接挂灯挂灯挂灯，加百给女儿点大金，我给天空点，我给女儿补喊了，没有点大金。嗯 嗯，你们没亲一号宝宝吧？一号电了。你要电了吗？那行可以。那我能电到二号，马上就被电飞了。嗯、可以，你电一号吧，我给天空点大金。哇、哦，他挂灯了，我是，嗯，还真被吓了。罗汉了，嗯，他罗汉了，我被他挂灯了。那他要被吃钉了。他法系够吗？难道？他三回合塔而已。我先出手啊。三回合塔应该不够。嗯，他赌这个。我操，这帮妈的！怎么都这么猛啊！这些龙宫，大克大克大克，大克大克没这个威力的。点哥，你再换个算法出来。木匠哥，你再飞一把。小北，你点他法系秒。可以。我操！我BB没有蓝怎么办？木匠哥，你点一下飞机啊！嗯。小北，你宝宝没了，我给你吃个大的吧。你宝宝有用，哦，你给我吃大的，我就自己磕个大金，嗯、等一下金死亡了。可以，可以，可以，很舒服。小北，你这把点法器电了吧？当然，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嗯、哇，我们好像飞不到法器，有两个血统，我觉得你应该能电死他。那是当然的啦。嗯，他干嘛？他宝宝比我快，他自己吃五楼，他妈把我罚站了，我是。他让你罚站啊，就是太他妈高端了，我来帮他解开。好像自然飞得到他那个法器，很舒服啊，这把还打不行宝宝，最关键的是打，哎，他普通怎么没醒啊？飞不行，下一回就行，下一回因为是五龙吗？不，UV 我日也是两个合，我日小北你还合结束才不行，我操，没事，真的，小北都怪你。小北，你可以拉起来，我直接自带掉木匠哥，我跟你说。可以，可以，好的，很完美。点来法器电啊，是吧？点哥，你能下脸吗？可以下地府是吧？下一下他地府。你清晨这把应该换算法好一点，他都没输出。无所谓的。你有没有发现吴龙没醒啊？嗯，为什么没醒呢？而且打不醒呢？一个 bug， 这是叫做五龙不能随便吃是吧？对。来，木匠哥，舒服一下。小北搞什么？小北，小北，你干嘛？傀儡太多了，不怪我。就一个。妈的，主要因为你们都不给我填，你知道吗？直接飞吧，轻身刷力，谁换顺法？先换顺法。我换顺法。点哥，你封他普通。哎，我的顺法呢？是那个雌格啊？雌格打到灵力天赋。没有，我不出雌格，我出出高感针带飞行的那一只。我那只加的。那个法力点不多啊，我加了快1100多的。嗯，这个虚心很舒服啊，垫个10000。我木匠哥是不爱的，嗯。感觉我现在给你填一次，我周末不填就好了。阴气先用完是吧？其实我觉得啊，你关键说别填就行了，像这种说随便填，填到结束都可以。嗯，好的，那我挂机自动了，我出去玩了。那天那个时候不是一样的吗？那天哪场？刷啥？舒服，我刷灵动。刷灵动。木匠哥换孩子吧，直接。不用啊，是换，他两个一个迟钝换。嗯，普通刷新灵动了。点睛点宝宝，哎，我忘记保护他宝宝了。
没事，给我把包烧也可以，我把包也是十分的。他宝宝召回了吧？嗯，也没得打了。哎，你们不是一样的吗？我刷出去就四只宝宝没灵动，不是一样全部刷到了？一样的。好像没有，你没有，你身上没有是吧？你看，苹果被大克还是很凶的。龙宫被大克就没有输出。对面地府怎么被秒这么惨？刚三挂不上。还可以，我操，这么快！这么快，很爽。直驼防守，我操，抓上去，我操，三峰，你妈的！三峰，这你妈逼谁啊？三峰，我们不怕他们呀。我觉得真的要玩死他，真的。我给他来一把一线速度，我来看看我的内镜打开没有。啊，没带你镜的优点，没带你镜。要不要开个云阵啊？我们就聊开个风阵给我，队长给我。行，木匠哥说啥就啥。开场都什么宠啊？我跟你说，我看我们直接出五个奈须弥，直接出五个奈须弥。不行，他方寸的话，你五个奈须弥的话，木匠哥，他方寸出不了手的，他方寸出不了手的，就五个奈须弥。你瞎说了我。你是有点自信吗？我带一个，我带一个。出个死法王吧。谁？出个死法王就行。我吗？那经典出吧，跟他的死法王不能对方的，可以我们都会对方的。点个出死法王。木匠哥，你出啥？木匠哥。哎，我变这个卡会不会比他四坨慢、啊？操！那我说什么、啊你？你直接变慢主卡，你变个就这样吧，就耐心喵木匠哥可以了，我们出个血种就行。我真的可以死他攻击一定死。行行行，那我听你的是耐心喵。等一下打不行，我来找你算账。没事，木匠哥，我们有那个血宠，我们出了血宠。两方寸的，那开场他就要，估计他就要催眠我了吧？他应该出不了手，讲道理，我一定能封住他。那行吧，我相信你。他妈那武器还260万，他妈260万傻逼！哎，魔方寸，我啊。他那个点哥，你把他那个武装封进去，你给我拿武装进去。我们点开那个防卫，那个什么帅逼破血，等包全哥给单电了，帅是吧？单电，对，防卫那个，就防卫那个。这他妈的魔方寸都来了，魔方寸，武龙带多了，变身。变身出头领，可以，他应该死了。凌晨，你刷灵动啊！破血杀我日！我要给木匠哥那个搞点那个输出。他破血，兄弟，我们那四个耐心米你不刷灵动？我操！操他妈这么高端吗？我刷灵动好还是破血好？现在你告诉我。那肯定刷灵动啊！先把我们耐心他要是死了，耐心米就没用了。什么东西？为什么我们是石头，他还要下我们龙宫？我日你妈的！木匠哥，你先变身，你够破血吗？木匠哥，不是你那个够野兽吗？够！你先野兽吧。我起塔了。你起塔，拿那个普通，你先刷灵弄。宝宝，我们先清他三号先，木匠哥宝宝防御，小北你也起个塔。我宝宝要防御干嘛？打了个魔方寸，我操！还有力拼。我宝宝2000防御呢，他劈不动的。啊，我愤怒满了，我没有上塔呢。OK， 我把他大龟咬。我第一分钟就说了八百克，我操！妈，他不解，做了不解方寸。
这个方式超慢，他方式很慢。你也先分进去吧，小飞。嗯，我先分。嗯。我飘一把。两个绿皮，可以。电四号吧，等等，先电四号。嗯，算了，清三吧。那三号也是绿皮一样的。点哥，你宝宝给木匠个宝宝吃个大金。清四，清四，清四，三号别管了。我感觉啊，他要睡普陀的，你们都要谁宝宝打普陀？嗯，没事。我们耐心你两次就好了，是吧？让他睡。先把绿皮清了，不然耐心太难受了。这地板应该不像的话，他应该是死了。我的三飘贼强，那他不得被我单爆个五千？真是，还能把罗汉，恶心！普陀给石头上个波澜吗？不是上个那个什么吗？那叫什么来着？颠倒。点哥，你保下断法器，小北你进出来。嗯。我操，这队伍也厉害了，他妈这保力皮还在高兴运呢。要不我标一下，你把他放子封了。嗯。我还是打木匠哥吧，要不打法器就行，法器打我啊，我进听了，我觉得出不了手啊，那个方寸，你想多了吧，哥们儿。嗯，说的很好。他牛我，我靠，他在揍我，笑了，我操，小牛，不会这么牛逼下法器。我操！我说怎么变这么多？我这只是工头啊！什么东西？我的是耐烦，我是迟钝的。我说对面龙龟是工头吗？不知道。木匠哥先变身。小北，你光辉打过没？没有，没愤怒打。你先给，你先上打。木匠哥变身，我们可以受到点启发，把金克转个魔方寸。我飘武装，传浪的时候你留神吗？加单风就行，点哥，我睡女儿，我睡他不那个吧，你单风就行，我睡他普通。哎，这个中间怎么有个虚弱的虚啊？他是那个经脉，虚弱的虚。真的，我没把你拉进来。我看到不拉不拉，先别拉，我操，真的他妈的电影忘了拉起来没有？我先把无人的电脑就挂起来，我给你。嗯，先挂电脑。你现在再给女儿先挂，但是武装会套吗你？你又是个虚，很强的，我靠！妈的，电才真挺多的，魔术都是大克。没有，他主要就是压一速的血线。跟力地府有点差不多。铁哥，你够金吗？够。把他一速点了。包进去的吧。现在先破甲，单变啊，小北。当然了，但他系统点可能会给我一个上行。这不可能吧？他不清楚吗？法不一样的。你他妈上去了！哎呦喂！嗯，好像给他失败。这样说，我相信你会爆。嗯，我感觉他笑了。算了，那这种对我跟他清楚吧，没意思。
那刚变了身，他去象形。他只会象形。其实他不像他死了，你知道吗？木匠哥那个天空爆了。金城，你别把普通坏了吧。没愤怒效。你先上个塔吧。点哥，你最点五张风。我先补光辉了。你们谁宝宝给我顶吧，我这大红不是太多了。那我给你吃一个。金城，你宝宝给。我吃了。吃了。吃两个没关系。木匠哥，你。木匠上哪了？行。他就是他妈的象形变身象形是吧？我就让他放顺中下毒啊！我这宝宝要飞了，头顶上顶了一个字。嗯、哎，他抱一下我翘。木匠哥，你看。他抱一下你可能就死了，不过我给你钥匙吃了。我觉得他应该带，他带的是法伤灵术的这种方式。嗯，他带的法伤灵术的，不然他不可能进那么多。点哥，你再出个耐攻吧。我得波兰啊！我操。波兰。那也痛到我操。点灯就行了，点灯就行了。我开点歌。嗯。刷灵动啊！不要那个点灯有灵动。我说，我不用波兰。波兰干嘛？他放刺都不能破血了，他没愤怒了。先把灯挂起来比较好。其实这把波兰好，我跟你说。木匠哥，那宝宝又有个虚字了。这把为什么波兰好？你告诉我。他又不会爆的，你叫我干嘛？我一点愤怒都没有。我留下方寸，你跟他抢一下吧。怎么说？可以。算了，你先放他五张就行，他五张没愤怒了。要给我们青铜就跟他青好了。这我是好像是。力劈！我操！那力劈龙龟，对。我操！点哥，你再放他五张就好了。小北，你直接电他一号吧。木匠哥去吃博弈可以啊。你让木匠哥去吃博弈吧，吃博弈可以打两下的。木匠哥可以出手，这把出手。我博了一了。我博了一了。点哥，你把我撞一下石头。只要他防御这把应该会疯，可以出手好一点。力劈去贴了都，点哥，你够进去说一下。好的。晚起，你封了方寸吧。我觉得你看吧。嗯，我封方寸。世博二，小百金二号。你丢个暗球，把方寸先封了。现在波兰宝宝，现在波兰笑宝宝，我先把你换掉。妈的，他是方摸方寸，我不能留。那垫一下一万多了，我去，你这垫不死还好。点你了吗？抗风凝视，妈的哦，心也他妈的清风清宝宝，现在拉起来把我这把他换了，你他妈的，
我感觉他们都是一张纸飞一把吧。嗯，你节目价格你飞了换种，飞了换种，飞了换种，飞了换种。点哥，你疯狂应激，谁给我顶个大金？没血统，普通人顶的。普通人顶吧，点哥你那个放个暗器。那你普通顶了没有？顶了我就飞了。飞飞飞飞飞。再把包包拉起来，金哥，我要换掉他了，不然太亏了，这宝宝，妈魔方寸都来了，我改他也死都要象形了，不会像吧？应该是像了，包像包像，别这样，出个宝宝，但是，我操，这威力有点猛。现在把宝宝拉起来，清他二号。嗯，我下午女儿出须弥，他们也挂了吧？应该不太会，没必要，顶个封他就行了。哎，其实这把我封须弥，你也可以破方寸的分身，你可以睡方寸。嗯，那行吧，那个星辰，你宝宝撞一下法器，我怕我睡不中。别催了，现在拉宝宝了吧，星辰，拉宝宝了吧。拉了还有轻霜应该死了、下去可以怎么样、木匠哥很牛逼，真的很强，我本来都想拉须弥的，给你说了我就没拉了。那方子有困，点哥你下把有困度下吗？不然的话拉须弥一波把他们冲了，你下他我轰他，现在办法就水了。哎，不用法器没死，是他拉那个那个、我宝宝好像是群秒的呀，没事，群秒一个会破。哦对哦，你群秒秒得到，那你五张水。对啊，放个实心好了。点哥，你得下他方寸，我封他好了。不过他是把嘴有愤怒，你知道吗？不能那样裸。有人水我吗？普通水，普通水。点哥下方寸。那普通水你别飞了，吧我吧。飞吧。飞吧，你想飞就飞吧，飞反正就说可以飞，无所谓的。其实飞的速度还行，主要。一会儿你们开阵啊，不要说啊，直接开就行了。好的。木匠哥，你想开什么阵？群里说一下。嗯，直接换就行了，我一会儿给遮住。或者私聊跟我说什么的，或者群里面说一下。他方寸换了，可以的，这把飞机 OK， 他五张直接死。他这种方阵应该是带的法伤零四吧，你看他都不会爆的，可能硬件没有那么好吧。不你硬件没好，他最起码有爆吧，他这一下都不会爆的。他不电我丑啊，他不电我丑啊，你看到没？哦，你别说啊，电宝宝是凶的，电宝宝是真是电的挺痛的，但是没什么用，小北真的高区的吗？他要区掉很强。我靠！你看他妈的花招很足，我操，耐力 P 还在高区呢，贼强！我出须弥了，直接冲掉他了。好的。下面点一下电。嗯，你们都出吧，其实。点哥，你直接飘吧，点他魔方阵飘。我飘啥呀？我几个纸人吧，我飘不中，我翘了，我操！你有灯下不了，他不会爆的。我可不，你都不相信，这把必须得直人。我他妈不能死。他这方阵，而且他的那个输出好像挺固定的。我们输了，我操！真的。我操！你太强了，放了我咋不过你们？滚！太厉害了，你给我滚！魔方这要是能催眠人才叫做恶心。以前那个版本可以，就是没有出这些零食之前还可以。点哥，你先给他，你先换吧，然后给他宝宝开一下，星辰你宝宝开一下吧，我的石盾呢？有没有人？他的也是石盾的。我看有点水控了吗？不用，他死了，换死了应该。
你知道我带了什么零食吗？这场抗风啊，三抗风，三风，我没有，我也带了抗风，我带了抗风，我也带了抗风零食，你知道吗？我他妈这样带了七个舞龙，我操，给我进来个，我带了八个，给我进来个混沌十八，我放正才一万的血，我放正才一万的血，你知道吗？我普通也就一万多一点点的血，你知道吗？我一万血两千方，带了他妈八个舞龙，给我进来个混沌球，我操！我看这宝宝还挺贵的，你看。好慢啊，真的都是硬件。木匠哥换那个换地府孩子吧。你带的是武装是吧，哥白？嗯，我带的是武装，我只能这样。那你好像起不来。其实我这场带的两封眼好像还蛮准的。跟他们提前抢了一把是吧？对，我的比较慢啊，对，拿的我特别强。经典，这个直播怎么在对面？为什么叫我的名字？我操，这个当前不能打字是吧？顶号，嗯，算了，顶号就算了。好准，你看，威哥都封进去了。金科太强了，下面金科老板在不在？你给他截个图，我先帮你截一个。你说这可是两封印的，很准。我先帮你截一个。小飞，等一会儿报名啊！哦，等一下，我有点事情。阿杰过来开号，好吧？可以，你叫他点吧。我叫他。小五在吗？小五不在，他说有聚会。来不了，小五还挺忙的，让响哥开一个不就行了吗？响哥有空吗？他肯定在家吃的。他一定要在家吃的，他不会出去吃。算了，打电话我就不再回上号了。可以。等一下，木匠哥他要换人上号。妈妈，双开打也可以啊，他不来的话。那小飞，你能等我一下吗？我打个七八分钟就好。那我开。你双开一下，我们先打一场就是，等一下吧。直接开，我开。嗯，你直接去吧。你自己调一下东西啊。嗯。拜拜，嫂。八号。开始吧，应该是秒切的吧，舒服。女儿魔王，大唐魔王，这是敏天还是魔天啊？应该是敏天吧，应该是敏天吧。等会儿啊，我换下药，你们朕自己开就行了。我得先换普通的。对方正龙，女儿，女仆，朕你们，我去开这个了。随便什么朕，你们开就行了，不要在这儿说。木匠哥，我开上朱棣批了，我不出马的这种带魔。出猎皮吗？那小北你出血手。这种有魔王的队伍，应该是女儿没我快的。哎，
2100还可以了，速度。方寸可以变一个群仙呀、啊！我操！等一下，那我看平常带了一个八个五龙，很酷。你现在双开的是吧，小飞？啊？你现在双开的是吧？对，我双开的，没事。嗯。荆轲老板，你方寸真的太准了！你看小北给你发那图了没？特别准。我没发到群里，我发到小群里面去。而且就两封印，很准。能不能给我刻一把？他妈的！点哥，你直接封他那个天宫吧，看他，我看哪个天宫？哦，他那个小正太是天宫。小北，你先装回宝宝青丝哈。嗯，宝宝青丝啊。惹点了，我操！木匠哥，你是包，咱们是包备课的。完了。别杀我们师徒！没事，二三速还好，还好，还好。二三速他们翘了。还好，还好，还好，二三速。就这伤害，哎呦，我去他妈的，不能爆啊！他泡你一下，你很难受的。泡你一下，你翘了。先加上野兽，野兽吧就行。哎，小白，你看，注意你宝宝快速哦，你宝宝快速，普通快。我宝宝比普通快。我靠，也猛的。你比我快是吧？嗯。嗯，那么宝宝配合好了，我看一下谁的啦。我的宝宝最快吧？知道木匠哥，我来配合。不要木匠哥，你宝宝输出，你宝宝伤害打我来。你直接变身就行。没事，直接金轲的直接拉就行。青三吧，就是我要一拉一姐，一拉一姐。不要青三，先把四清了呀。青色，青色，青色。我力劈就劈三了。可以。你力劈劈三。我力劈没啥用。点哥，你这打够金吗？够的，够的。再把我清。他应该，他这把是，他是大招封的我是吧？嗯。一个水清，他说他一个水清，一个大招，已经七十愤怒了，应该没有愤怒了吧？行，好像差不多是，我叫咱们叫八大狼点了，八大狼点，八大狼野兽了。我操！我操！我宝宝解不出来，我是黑暗。小美，你宝宝算了，我继续拉吧。木匠哥，你自己拉，木匠哥你自己拉，你自己拉就可以。木匠哥自己拉，那我把他拧碎。小北，你没电吧？别电。哦，我电了，我操！小说，别睡了，封个私心吧，我把经典解完。没有，我已经睡了。没事，谢谢。别动。你是睡不中的。他又干了，干谁啊？干嘛？他妈他没野兽呢，这么酷的吗？我操！点法系。我觉得他疯了，没野兽的。主要你没睡中，你睡中被他封中点死还行，其实。嗯。我觉得好像。我 miss。死不了。死了死了，这个肯定死了。我清，我净清，我净清。他这女儿不会封我特技吧？无所谓的，你就清好了。他应该会砸死我们天宫。木匠哥，你帮我下点我们天宫拉，我们把他女儿点了，你直接进。我点天宫拉是吧？嗯。
点的女儿的是吧？嗯，点女儿我也去 P 三号了，包死的木匠哥是吧？包死。点女儿？你别换了，我是妈的，爆了。哎呀，死了！操！我操，怎么碰不上他的？我是觉得你这样不行的，我是没听你的，我不点。你没点吗？我不点。你保我姐的是吧，小飞？我那宝宝那个没有，好像跳出去了。我是点的姐的。那行，那行，那行。再把我来金吧，点哥，你别把他那个观众封了。我拉人了，把他那个点哥封。那个你接宝宝拉，你宝宝拉，小北，你宝宝拉。嗯，木匠哥继续是博二。木匠哥继续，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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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事。二啊，他刚才是博的二啊。嗯。嗯，我不听过了吗？我操！你们搞什么？来了，需要你换吗？点点点点点，你再点没事的。他大盘不也瘦了，贼酷。把大胆点了，他没野兽，要把普陀金。你操作完我再上。行，我先操作，把大胆点了，木匠哥连他。周瑜放二技能了。顶哥，你劈他四号。哎，你们还没操作清楚，你再按金金，快点。还没，这回还没结束了，你再放金。我回合数很多啊，我跟你们一同时操作的应该是。我不要大胆野了。妈的，我这个宝宝没发那个什么呀？小飞，我小飞，我宝宝还有蓝吗？小北，你给四个木匠哥顶那边啊！你方寸怎么动了？我给我自己吃的。我睡他大堂的，我不让他野兽。你睡大堂 OK， 我给我自己加了一个。嗯，你给木匠哥顶，你有伤。没关系。我死了又没关系，有关系，木匠哥你没伤，我只要。青城，你下把给天空点灯啊，小北给长沙点灯。嗯。大然是真的不打算野兽了。木匠哥，哦，我马上我们也过了，他没放下我们吧？没有。这伤害怎么不对呀、啊？你还没破甲，开始贴吗？而且是大克，很正常的。怎么一千多的来我虎头位啊？没事，有我，他搞得动就行。小北给木匠哥顶大金。嗯。宝宝 P 四吧，文旦弓也打四。点哥，你有笑有愤怒笑脸吗？有。把他普通笑了，把青丝啊，立 PP 一号，我们青丝很立 PP 四啊，四号是顺反，四号是顺反，我垫一了，一号避雷可以打一，一号四号是死的，那都可以，一样的，嗯，都一样的。该装一把了吧，我觉得。我操，这女的真的速度太快了。可以，这个灯太舒服了。他们是普陀比他天空快的，对吧？嗯，好像不是吧？啊，天空快了。
好像是你电不到，你没电到他天空。我先把他大狼睡了。我只能解封自己电了。点哥，你还能下吗？点哥，可以。把他那个小正太也下了，宝宝听号。我四博一号了，你们清二号吧。嗯，可以。打北电，让宝宝打二吧，别给打醒了。嗯 ，CC 九零零六八，两匹嘛。我靠，这怎么回事？你能不能？他还点吗？就当你睡中了。点石头了。他扫不出来。正好这场还是带了两封红开花。我操，这魔王也猛的，你别说啊！进城里打愤怒进城。我有没有塔？你下把没了，没下把没下把没塔不够。嗯，没塔了不够，有塔的话先挂灯，先挂灯。第一批2030。小北，你起个天尊，小北。嗯。点哥，点哥，你封了那个天宫，你封天宫，你给四宝顶一个。木匠哥，你清他账号吧。木匠哥，要不然先上个盾吧，就是。嗯，也行。你方寸不先分身吗？不分，我先把你们睡了，下把他干了。我睡中他就死。他还点吗？我操！哎，这女儿真的，这个女儿她有一速不爱出手。他爱水晶，不要，找石头了。嗯，他盾没起来。嗯。我点了一个蛋。说没用啊，这种扫死容易的，还不一定扫得死。没吃上，没吃上死了呢。没有，他是没耐心，我们能出手了，他守不了。嗯，他带了马兵，我宝宝快了。他刚才是没有。你先把水下横扫就行了，我把他魔王睡了，把他女儿点了。你们就一拉一解就好了。嗯。操，那我自己拉吧。先把女儿点了。普陀拉，金车拉我的姐。嗯，把女儿点了，你在水天宫就行。普陀拉，那我宝宝打出去了。嗯嗯，打到你。我马上跳了，我宝宝 A 四好了。随便都行，他肯定是把 B 死的。这种人打 PK 很牛逼的，我觉得他大长脸脸数都不加的，很耿直。再把刷灵动，我操！有了，他死他就5000血，你那个小帅6000。嗯。小北，你下把给我换个顶个大。嗯。不用法防了，死了你换个耐虚。可以。妈呀，这个单位都快贴死了，我觉得。点哥，你直接封他普陀。哦不，你下他普陀，你被封了，你下他普陀，下他普陀，我把他摸完碎了。现在刷灵动，下来给我点大金。点了，点小马电了。哎，我看点哥要不要解的，我解。他天宫应该愤怒过了，他接了好多血，他应该得出手。放弃了。跟这种打 PK 很累，我觉得对面太强了，对面太能神了。啊！狂干我！我操，对面。对面这种打 PK 是真的强。对，真的强。
道什么区，我操，太能神了，你知道吗？把我们神崩了。真的输了，真的输了。现在发现他摸没，我们今天换。对，要么血瑶蛋，应该是血瑶蛋。贾北单电台一把吧，真的，单电台一把，刷个数据。金城来把苍灵，给个四星。给了，你得让我中。那你要没有个八千，你说不过。我觉得六千吧，有个六千左右吗？前几天我中啊，可以，很舒服，六千应该。木匠哥给了个平 A， 把他给戳死了。九千四，这是爆了，这不爆其实没有那么高。我是防御的，我没平 A， 给你刷个数据。我靠，这个柠檬发霉了都。有点困，干不干、啊、他们？刷个国子监吧。我也想干国子监。熊灵也行。他不是一起打的吗？对啊，所以国子监、熊灵都行吗？他们怎么一起打的？你他们合作一起打的。出了几个好打的是吧？合体。那是刷个二狗，刷个鱼二狗。哎，我们可以约他们打一场呀。这样会啊。可以。经典。可以的。不，他们反输了不掉分。他们有个人电脑离我挺近的，他们说话都能听着。啊，对，不是他们在一起，点哥他们在一起打不了。这晚秋跟半夏干不干啊？龙鸣吧。啊，对，晚秋跟龙鸣啊，干不干？龙鸣百分之百。干啥、啊？干不起来的。感觉大秋没啥实力，没啥威力。这个拿了第一有什么奖励啊？没有什么奖励，就是走红毯颁奖的时候可能比较，就是介绍的词语可能多一些。大伟这话很精髓，真的。就是你拿冠军的话，他可能给你有二十个字的介绍词；你拿季军的话，可能就只有给你天宫国标。天宫国标。天宫国标，它是什么东西、啊？国标的话，它一般来说是龙阵吧，鹰龙吧。这样子，你我给谁有鹰阵？我们再来赢。怎么了？谁？天宫国标啊！看开什么阵？天宫国标。那队伍给谁？给普陀好吧。谁？嗯。等会儿。没有牛逼点的卡了。小猫啊，这个牛逼，新鲜也行，就变这个，也无所谓的，这个很不错、你开心就好。啊，就变这个开场，天宫国标。不一定是天宫吧，有可能不是，有可能是三宫，都可能。
男人。怎么说？点个你就封他，封他听过吗？嗯。木匠哥，你先也说好了。他天宫是宝宝亲，他天宫是状元，我最帅是吧？对，曼珠那个宝宝亲哈。青衣。嗯。青。嗯，比他快，很帅。没有比我快，你知道吗？妈的，这两只狗都比我快。我感觉打到一半又要。你比较慢。木匠哥，你下巴有破血吗？没有。没有偏变。小北，你这把先把木匠哥关灰了，把木匠哥关灰了。有破血，有破血。有破血，把大狼点了，嗯。点哥，你再下他天锅。嗯。小北单变。嗯。点到。点哥，你把他批号，点大狼，点哥把他批号，其他全部跟大狼。你那个宝宝别打大蛇了，给领个宝出大金。打了宝宝，兄弟，你干嘛呢？真的，你干嘛呢，小北？会神的。我操！会神的。哎，他妈，我好像看错了，我这儿。不过也行。不搞什么你？哎？好像。没事，就当你十分没中。他吃大血也死了。小北，神了呢？小北，雷神怎么说？啊？怎么说啊？肯定死啊！怎么说？点个力量变了。哎呀，没事，他宝宝不绝，他再出一点，他宝宝。你顶个大金，你顶个大金，顶个宝宝就不会破死了，你知道吗？然后他大脑就没出头了。顶个大金好像，顶个大金好像也死。讲真说，不一定啊，顶个我跟你说，死不了，他大狼没破血出来，不过他大狼没破血出来，死不了的。对对对，但他没破血出来。顶哥，你这把点他天空飘一下吧，我先封个身。我一号电了，他凝了我一下，你先把凝滞放了吧，你先把凝滞放了吧。别、哦，不行，我电，你先电，我先看速度，我自己留就行了。他现在只凝了我，啊，比我快了。先把我自己留就行了，然后我还是比他快。嗯嗯嗯，你先垫两圈。我要点哥，你出手，那天空去你好了。行。嗯。我刚刚就倒水了，冲了杯咖啡。三号。真的，木剑哥，他们都是纸，我觉得你得干他们了。把他宝宝干一波，然后再点一个人，再开始。先清二号，先清二号。小北，大双去打他，我自己开。你小北点二号电，我博四号。我赢了，我赢了。小北赢一个，先集中清二就行，我自己开。二号他会防御吧？不会的，木匠哥你就打他，我们有壁垒。这种区他不会想太多的。你这样说就看不起人了啊！不是，他没必要防御，真的。其实你该点杀的时候，你是破甲过他大了，对吧？对。嗯。正好，点哥，你再笑他那个斧头，把他大狼连了进去。加倍点他蛋，点他电。我不给单了吧？十秒吧，应该差不多，宝宝跟就行了。
他留言自己了，点哥你下面得留言自己。死了木匠哥没用。青春，你比第对面第五快吗？没有。那你挂灯吧。他第五刚点哥这把不是刚效果吗？我有笑的普陀。对啊，队长是地府啊，点哥笑的地府啊。点哥，你笑的是地府吗？我笑队长。啊，普陀是那个啊。啊，你笑的队长是吧？嗯、啊，普陀是那个平仙、嗯。你知道我没功夫笑的，那我下把把他普陀碎了好了。点哥要流云。嗯，点个刘自己，贾北你再打个光辉，嗯，宝宝就清三号吧，光还没，三号有毒，小北，无锡离台州多远啊？离台州远，嗯，三个小时高铁，三四个小时的动车好像。OK。嗯，高铁三个小时。怎么阿火要去吗？今天你在台州吗？没、嗯、我可能就是从无锡走完，我得去趟台州。哦。然后就我跟木匠哥离得最近吧。嗯把他饿了，操！把他压停了。嗯。烦。可以，找死。小北，你给这把点大金，听等你刷零了。木匠哥试播一把，你们耐功跟一样，我点二了。我点错了，我他妈的没有看到他天宫封我。你们那什么一下吧，这回合我看你。没事，无所谓的。木匠哥吃博弈，你们耐功跟一样，我这边二了，二号也开。他三号也残。傻逼了，妈的！拉了自己一脚。哎，小北应该垫三，三号没血，二号是满血的。二也被打了，刚才。没有，刚掉了清了三，加一二三楼残血，木匠你去搏一把好了。我操！点哥，你再拿个耐虚咪。算了，点哥你先别出，你把他清空，你够岁月吗？愤怒没有，愤怒没有。那你别控不控的普陀，你控的普陀，我点了大长剑。我控，你这把单剑大堂，你大长打过去。我封天宫是吧？啊，嗯，你封天宫先。我这把我学睡打普陀哈，木匠哥你搏二号三号都可以，我吃个小帅。妈的，我变个这鸡巴卡，不会他抓我一下就比我快了吧？太好。没有呢，你会自己回上去的。下把我来吃回来，点哥你出个耐虚名。我操，他怎么90？没有，劝你吧，会死的，是吧？会死的，嗯，差一次。点哥，我来砸死他吧，我来砸死他。点哥，你直接换那个顺法好了，换顺法，那把他一速连了，换顺法，青灯破甲。破过了是吧？我点他砸落吧，嗯，行。你们要换不死的，他肯定顶上药了。我点一号剑，一定死的，他当然一定死的，他就留两把血。他干嘛呢？
地府没动。不同啊。啊，不同的，嗯。他地府电剑都要死了吧？差不多了。嗯，这把可能电得到，有可能电得到，看小北能电到哪个单位。没有，开电了。电不到的，有一号宝，有五号宝宝在，好像电不到吧？啊，一号他电了。你电到他解尸体电他，电到地府够电到了吗？嗯。这宝宝怎么能达到这东西了？神经病吧，起来给我一个武魂干嘛？点哥，你直接砸他大的，我把他大的换死。谁要大的落雨今天？我起惨了，没有愤怒啊。我应该换的死。你换的死。只要他有个护盾，他毒就掉八十血的，你对吧？他八百，可以，可以，他八百八百血。你能先把再刷个灵动吗？那金神灵是耐攻是吧？嗯。你耐攻贴一下点哥那只。我靠！他们黑瞳子灵皮这么多。没啦。可以。小北，你顶个大金，金神刷灵动，拿宝宝贴一下。还行还行还行。小北，你点四号剑，下吧。嗯。点哥，你封他普陀吧。嗯，行。给你点大长点。木匠哥，你把下巴给我们女儿吃个回来。我这只宝宝一定会。我扫反房没蓝了，我扫反房吃吧。行，那你宝宝吃。嗯，这宝宝到位。听到你波兰宝宝。不要跟你先把他地府连了，或者飞机吧，这飞机吧，不连了，飞机吧。把地府红的输出变差。点哥，你下达龙宫了是吧？对。哎。现在这剑会改的还行啊！我靠，比较好切队伍的，什么队伍都能玩玩，这还挺有意思的。打一两个月就没了。胜率不掉就舒服了。哎，点错了，点错了，点错了，不好意思，点错了，点错了。
开开开开开。我这宝宝吃的有点晕眩。木匠哥，你宝宝也吃元宵了吗？你看这宝宝吃的有点晕吧？他妈的，差两点，没到三千。对，这个差一点一点。但我觉得这属性还好，真的。木匠，你这属性比以前好很多了。这宝宝大的资质差呀，真的。你们还都要打完、啊、我这宝宝属性牛逼，你看我这宝宝，那是谁技能的吗？对，这宝宝比那宝宝多吃了500多血。女儿天宫，女儿狮驼的国标，这是谁、啊、阿豪，是阿豪吗？阿豪吗？阿豪，阿豪，有可能。哪个阿豪？刘花虎的吗？李志豪。那可以，等会儿，不是有狮驼岭的，那前面能想到的只有他们。嗯，他们打没打、啊、我挡住了，你们自由发挥吧。嗯，行。我就担心他妈的、他会给我象形吧。贴个名过去。点哥，你这次出那只干嘛好了？我出马了。哎，木匠哥，你这个1.297的是9.5买的那只吗？是的。现在很舒服是吧？有点小舒服。舒服是有点小舒服。我是元宵昨天。不是李志豪，不是李志豪，不是李志豪。不是李志豪吗？嗯。嗯，那就没必要带神马了。不是李志豪。带无所谓的。不是李志豪也带马是吧？行。带就带。那只90000我没买，有点可惜了，现在后悔了。现在估计100000都买了。现在肯定啊，他妈的90000当时要买下来的，他妈的。哎，不过我斯托林买不买无所谓，我斯托林的宝宝真的够用。没事儿，我发觉啊。木匠哥，等我女儿解锁以后，我的宝宝你们都能带。到时候不上女儿了，我的宝宝就分给你们用了。不是，你知道吗？我只要带4-5个宝宝就行了。对，你都用不完的这些宝宝，哎呦操，开了，对，用不完的，怎么又被大克了？你那个饼哥，你别把他女儿先封进去。操！我这样比较有意思吧？我觉得，宝宝亲四二吧，亲四二。我先光了。哎，阿七，我都鸡巴服了，我们把把被极限中的极限，你知道吗？不管打谁都是极限中的极限，我操！哎，这个西贝尔不是大王好吗？大王不是给人家轻描淡写私情吗？不是大王吗？开上去就连环几点了吗？
什么这些石头他妈都变身套直接过来了，这么酷！我操！点我是吧？行。那你翘了，不好意思。他是变身套没他办法，真的。我操！还有追吗？我应该没事，我没有追了吧？这个没追，没追。他是天宫，天宫有追，他是天宫自动是吧？嗯，天宫自动，天宫被拉闸了，天宫放下，怎么可能、啊、放下，没事帮刷下啊，嗯，别弹个甲是死不了的，宝宝跟吗？有耐虚，他肯定是耐虚，让他变成石头了，死了死了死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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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肯定拜拜了，木匠哥你先变。我们最轻松啊，小北，你就把光辉石头石头打了。嗯，他全是耐血，三个耐血。妈的，这要是我带的那个力劈，我操！早知道不是阿豪，我带力劈了。这一台宝我都送了他们。我最喜欢的龙骨剑打自己了。他妈的，这阿蛋说我缺个神佑，忽悠我买那武器，我靠！没用的，你不可能再去换个那个罗汉，换个金星啊！哎，那小飞有没有发现，今天我的宝宝只要他妈的没有宝宝打，都是打水的，是有点脸黑的，真的。我操！你下把把他石头下了，一动不动，一动不动，很舒服。请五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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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他石头下了。小飞，你还能刮吗？刮自己了。嗯，通关了。木匠哥，博文化宝宝跟我。要是出个3737神佑、精青、封印武器，我就买了，直接一口价。他又点了，我操！不喜欢野兽了。对，武器带神佑是可以删的。就先打。点我了。点龙光，点龙光，我是耐走去。没事，你下把能连拉那个起来，其实天宫死无所谓的，光出来就 OK 了，随便点。好像不太。对面是谁呀、啊？对面我跟你说，挺像阿豪的。真的。虽然不是阿豪，但是打的是挺像阿豪的。打的是真的像阿豪。小北，你宝宝是又比我们斧头快了。我没看，我前一回合一直防御的，我看。金泽，你注意了吗？我也没注意。你这个注意一下，你拉就行了。小北，你宝宝就是在顶一个木匠哥，你就继续，我们是把清一号吧，清一号。我就试着吃个回春，好吧？你不用吃回春啊，不用吃回春，我怕拉不起来浪费，清一号就行了，跟上。他石头都没变身了，不用怕他的，是不是？他那个变身怎么这么短的时间？他变身套，变身套，可以，这个他上。我操，四宝宝防御好高。金一号啊，金城你干嘛、啊？来不及了，对了。哦。一号是壁垒，你去亲他干嘛？集中清干了普陀剑没灵动，你没看到吗？操！点哥，你上个纸啊！你上个纸，拿普陀先挂等我清一个。这把清五啊，清五号，五号，五号，五号。嗯嗯。我靠！我给他顶大金吧，还是顶回春啊？你给我顶大金，我金了，顶回春，顶个回春，我金了。小失误了，还有大手啊！我要顶大金。顶不了了，我听出来了。哎，哦，他要变身。我当时想的是这把拉起来封中他，他下把会清，然后对然后我起始人，你知道吗？妈的，嗯，他的龟比较宽，真的他妈挺像老。怎么又升了？清到哪只是哪只啊？
疼了。对面天宫其实挺虚弱的，没跟动呢。我不拉的话，你这样我不拉了吧？拉直接拉。小北，你给点个几个大金就行，但是都是不是大人守不了。我清二号，清二号。嗯，清二。你立个塔，天宫先立塔。我靠，我先立断了我。你把狮驼给吹了，别给他变身。嗯，我至少吹他，他应该会打普陀了。你立盾了吗，小贝？宝宝几啊？嗯，宝宝二号，你应该先上完塔再上盾的。你还有小爽，他点不了你。他不出宠。我操，他不出宠的。很有想法。点哥，你下把那个，你点普陀吧，点普陀了。行，我操，他这把不出宠，太狂了。别绿了，我们先把他女儿点了，单垫一个，没事，点哥你解决了拉，把他女儿点了，单垫。你这把得出手了吧？有人就点，有人发现。这把四星中他是一定死了，下把还有一个盾法。这把方子带的是五封印吗？五封印。操，这伤害太高了。这也死了。够了。还没破甲够了吧，星辰？没有。你下把点个自在了。小北，你先上个子。嗯。炸！不需要了，不用。哎呦喂！我操，也痛呢。你看，我操！星辰，你真的内奸来的吧你？啊？你是内奸吧？我跟你说，真的是，我跟你说。只要你们死了人，我跟你说，我这宝宝一定打。宝宝就听啊，就听啊。他这把包打四头那个龙龟，你看。我操，牛逼！把他吹到四头了，他不变身，他永远点不了。点哥，你下把能流云吗？可以，我的愤怒，你下先把我们天宫流云了。我的愤怒都可以放大特技了。你斗金是吧？我看一下啊，94可以啊。算了，你先流云天宫吧，不用金，他改他女儿得上职，你先流云我们天宫。木匠哥，你博号，我们宝全部清我。我干嘛？你直接流云天空山，你会上职？先，妈的！我先立个塔吧，怎么说？你立塔。宝宝，啊行。885。我操，这他妈太狂了吧！太狂了他今天。我跟你说，精字辈的就是这么狂。精字辈。跟精菜说，来北京喝酒。真的，精字辈的太狂了，我靠！他这句话说的有点狂啊。怎么了？啊？我把图。他说那个武器只要开多少钱他都要呢。不，你看小群。牛逼！他天宫好快啊！牛逼！点哥，你先再把我们石头流晕了，再把石头流晕了。我先上个塔，小北你自己你能光辉吗？嗯，看一下啊。现在波兰降临，不够的话你解了自己变五号去。牛逼！这把得波兰，你们没死人了。
阿七，我跟你说，我喜欢的宝宝谁开多少我都抬。谁的宝宝是吧？对。我们是都比摩天宫还慢了，刚才没有，是被凝滞了，下把比他快了，你下出两个桶先。木匠哥，你可以飞一圈。可以。点哥，你上个纸人吧。木匠哥，你没变身了，先变身。点哥，你上个纸人。现在波兰下石头、啊。出桶吧我。你出桶，出桶，新人波兰石头。我微信豆豆豆豆精彩，这把武器给精彩拿去了，他妈的自己有点晕眩。他说的对，他其实你还好啊，就高其实、哎、这把武器其实买啊一定是精彩买，我想不到什么其他人买，文爷也可能会要的。嗯，应该是精彩的，也就他们两个人抢了。光人过石头了吧？石头光过，点不死我的，我他妈什么抗性？开玩笑，他是天过，他不是他那个日本历史，再弹个甲，你妈的！请到二号，变二号。我先把自己关了，再。再听吧，点哥，你最好把他普通封了，把他普通封了。嗯，你关自己，关自己，关自己。嗯，能关自己，关自己。金城，把灯挂起来。我感觉我们打不过他们，要输了。不会，不会，不会。斯特格别挺厉害。他女儿怎么老不出丑呢？这么酷、啊。不像点哥的意义不大，我们女儿只要不被点死了。是没意义的。金城，你最好愤怒了。下巴够大了，最主要我们被大克了，不大克的话呢还好了，木匠哥第一次点哥你下巴把我解了，我把他石头碎了。金城，你把去那个继续挂灯吧，或者不然小贝虫也可以。四号来，一号。你睡中的石头，的石头就废了。嗯，他石头把他石头废了，他就很难受了。来了，这把该不会打自己的被虫了。那他废了。他点你了。他最主要还有三回合变身。那停个两回合还剩一回合，精彩说直接无息合起，我操、嗯、我操你妈逼，点哥你下去把他普通封了，再把他女儿点了，我进去这把给女儿吗？你别女儿，小北你直接单电他一把吧，不用。嗯，全电。没事，木匠哥单电的。没死的。不是他女儿没有，女儿没有。他是女儿。他女儿是那个毛林。哦，只有天光会没死是吧？对对对。天光或者化魂卡。哇，哎，我们三个耐心吗？现在。嗯。三只耐心。点哥，你下牌够下里吧？够的，够的。嗯，他算了算了。下边我感觉像你了。不会，没有，他是催眠里面的，他是催眠的呗。可以，再等一下。
我怎么感觉我这个现在这个伤害有点虚弱呀？他那被克了都是有点耐，大克。嗯，而且他是猫灵，他不是烂猪。小北看你了，一定死的。没事，我们三个烂猪。好，他抗性是挺好的，谢谢。他五号力气是他的一星。要看两个虚拟爆了，不用爆，两下就死了。点哥，你先把点那石头飘一把，别杀到五号，把他五号吹了，宝宝全部给我杀二号。我出个耐力踢板。哎，不对，我们这把可以守他，守他，你要守他，你不用去亲宝宝。你们宝宝出来，我出耐力踢了。嗯，可以，可以，可以。弹幕将给出个死亡法官，他现在不能出宝，要下回合才可以出。我知道，我知道，再把雷霆出个死亡法官。他死亡下了，没变身了。他很难受，这把很超难受。这把你应该起不来的，我们三个耐区。两只。好、哦、对小伟那就飞了。哪一个妈的我就知道他会爬药。嗯很难受。把死亡先清了吧。木匠哥你可以清出个大死亡，清出个大死亡的。那我们清清三号可以是吧，不别清三号，别清三号，小伟你别电他二号。我力气踢不赢了。就这把应该射他龙龟也好，但应该龙龟结了变身了。这个风怎么这么不准呢？这我就不知道了，因为是经典风的。嗯？没救出来。好的，出来宝宝。出了宝宝了，铁了，出了宝宝铁了。下先把五号清了，五号力踢。四号是力踢。五号，五号，五号，五号。点哥，你先把他封进去，把他女儿封进去。可以。没有好心人开我是吗？我金吧，我金掉吧。嗯，你普刀金，普刀金。又能防小死亡，又能开你。那这把应该是会点的，有可能。会点谁？你说一下。我木匠给你把法防就行，你法防就行，法防就好了。那会点你吹一下丝头不就行了吗？我吹法系了。他点了。又给我扔个悟空了，没有没解掉，没有又扔的，斧头又扔，又扔了吗？哦，他这斧头伤害，我这石头点伤害得有三千五百多，得光不对，得三千六，他肯定没有三千五百多，他是那个变身套的。他大克了。你治好的石头才3600多伤害。妈的，我也精神，你宝宝就自己打醒了。木匠哥，哦，木匠哥有破血吗？木匠哥，没有。把他女儿再连了。我把女儿跟爹收了。很吓人。我操。木匠哥，你宝宝给女儿顶个垃圾。不用啊，我直接收灯不就行了吗？嗯、那行，那你大爽打出去，你得灵动，你得灵动，顶个大金，刷灵动，把女儿电了单电。点哥，你再出个耐心咪？
我这时候出力劈比较好，因为他们要补血宠了。啊，我们有个力劈了，你出个奈许吧，啊、出奈许好了。OK。但是我这个不能无限劈啊。无所谓，咱可以吃蓝。有道理。无。好。硬件。这么强的吗？其实我操。也无所谓了，无话语。你他亏，你知道吗，小北？他们这把点死我代价有点大。嗯，现在换了个虚拟，再把他，我们有个力劈，他直接送了一只手。青山，你是什么种？青山？地雷。你地雷拉吧，不，你地雷去打吧，地雷打。正好劈到，可以直接劈掉了。直接哦，李大爷。那个点哥，你宝宝自己拉吧。行。天成，你宝宝打五号。天成，你宝宝打五号。木匠哥别，你宝宝给我方正宝宝顶个大金，必得清五号。嗯，我给 P 也 P 五号，我垫二号了。嗯嗯嗯。方正宝宝都是满血的，要顶什么大金啊？不要给我方正宝宝顶，我把没顶没顶，你顶个大金就行了。啊 no！ 我抓猫你手上你了，我是差点自动了。哎，骨头怎么死了？因为海小北太强了。杰哥，你自己拉了吧。我操，他那个虚迷他妈的，三千血看到没？啊，全摸了，全摸了，全摸了，被雷劈死了。他那个虚迷三千血。这样把他吃光脸干了，封杀。嗯，可以的。然后点哥，你直接封他摩天锅。对不起，我要变身。没有变身啊。亚北，你没电他吧？私信吗？我私信他了，嗯。那我电他呢？电他三号就行，也你电他也可以。我点人电了。我相信我自己。我操！妈的，这绝对都是全魔的，这绝对都是全魔的。这防空虚拟的。好，砍了个甲，很虚弱。其实这个打的还好的，打的挺好的，他还会一拉一顶的。我要跟他们吃飞机了。对，那两点给他吃，真的就给他吃飞机。对吧，他一来一顶打得挺好的。好像没用，死了，顶不住。现在在刷零弄飞机，三号飞秒力劈 P2 了。点个你哦，上起来了。对，然后是心理那怎么都在纠结这把武器啊？这个精彩太狂了，他给我微信说的太酷了，你知道吗？哎，没事，就一把武器啊。哎呀，我跟你说，以后单价最高的大唐号一定是精彩号。单价最高的是无皇。不，175吗？对吧？单价最高的应该是精彩。你先这么说，是单价最高的物理号。175最高的号应该是他的号吧？那肯定是大唐号最贵的嘛，不可能有别的门派比他贵吧？哎，其实你现在这种有花招的这种那个风系啊、法系啊都很贵呢。有花招的风系应该没有这么贵。我操！他这斧头真强，那我是。有花招的法系挺贵的。那得看宝宝吧，他们宝宝肯定没有精彩的好啊。妈的，你只算十二件，就你只算人物装备的话，光上这个龙宫比大唐号要贵。
只算宝宝啊，他们是不太行的。嗯，只算宝宝肯定不行。我是说，只算装备的话，风少的龙宫比大厂要贵的，要好的。东西多呀，你要知道，你像大团贵的只有武器和右边的两个灵士，他其他武器装备都不贵的。不是，他要算。但是法器就不一样，你法器如果有愤怒特技腰带的话，160的愤怒特技腰就要50万了，对吧？木匠哥的，你像大团有愤怒特技腰的，哪有？什么时候能运过来啊？什么套？漫天套啊？30天以后，哦不对，15天以后。我昨天转过去的。什么昨天转过去了？没有，那个风少运了200多副魔，把它砸了。风少号什么时候点副魔？就15天以后转回来，然后等30天解锁嘛。很舒服。看无航炮不算宝宝，1040万。太酷了，他号卖了能买辆拉萨了都。买不了买不了。他那个传送无级别吧。嗯。无级别17吨。他所有的号加在一起卖掉肯定够了，差不多的。看。咱还能打多长时间啊？还能打40分钟。还能打一个小时。打一小时。一小时。又看到又是聊天共同光荣光。双红双法，双红双法，妈的！这是刚刚咱们碰过这个队伍吧？没有。哦，应该没有，没有。那双红双法碰到我们这种队伍，他是包翘的呀。嗯。打都不用打的。我们换把灯算了。开个速度点的正好了。要被打死。双红双法。队长给我，开群里这个人，双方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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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双方不行，双方我们要拿速度的，就开群里这个阵，行，无所谓的，都可以。别给我队长呀。没事啊，给，人家不知道刷到我们了。啊！新人给木匠哥，木匠哥你开火，木匠哥。行，就开火无所谓。没速度难打的，出不了手，别瞎说。你听我的，不行。那你就开风嘛，木匠哥。开风也没速度吧？有的。开吧，开吧。开，赶紧换，还有20-30秒。把位置换一下吗，江哥？嗯。我来检查我的法宝。可以，大克。可以，总算我搞到一把大克了，是吧？我疯女儿、啊，嗯，温家哥，你先野兽，先野兽，你疯女儿，嗯。你们知道我干什么了吗？你干嘛了？天神吗？宝宝姐，8872号，对面的兄弟别跑啊！我换了4抵抗灵士，然后换了魔洛奇，小伟你太过了，然后换了流云法宝鞋，我操！我操，他比我们快。他直接跑了，你知道吧？我知道了，他女儿比我们女儿快，很酷。嗯。所以，青姐，你说，你总想大克人家，人家大克了他就跑了。不是，我们大克一场他就跑，太没意思了，这。就是啊。飞吧，我帮你无魂，帮你无魂，飞吧。我怎么飞呀、啊？变成木匠，我帮你设一个法器，让你把它连了好了。他又不能跑，你先慢慢玩好了，我先帮你破甲。好像是他不会跑的，跑会扣分的。
你先破甲，他是不会跑的，有机会飞的。什么？他会防御的吗？妈的，不怎么变身。他又要那个，又要给我无魂，干嘛？不懂。不躲啊！他这里估计就要被飞六千、五千至少。他们又不能跑，我急什么？我是一点不急的。不是个天波姐。那天狗把我封了，很烦，放不了。他不会再下线了吧？找对面龙宫借个龙战行不行？他妈怎么死了？我知道点电一下他就死了。再把要飞机点个，你得水狮驼形成七个烽火狼烟。你起风啊、你起不了，你拉个拉个那个，不是小飞，拉个拉个那个加伤害的宝宝，弄好。我好像没弄好呢，我马上我看看，没有，我没弄好这个。我拉弄好。木娘哥疯狂用剑，疯狂用剑伤害高，我给你点个大金。我顶啊、你用血统，你这样别。我靠。你天宫，我好像顶歪了，我好像顶那个大扇子上去了。我顶，我打的啊、哦，这个可以加伤害的。只要他妈的天宫封我们师徒这条狗。去他妈的，他崩错了，他们法宝那个，果然这样错了。五千，我操，真切的，我估计我要完成三杀了，你们看，我切好像没见过，五千，还正常，还没有法宝效果呢。翻天降伤害吗？把你的那个被动法宝，就是效果没有。什么被动法宝？什么被动法宝？你的那个北冥。他妈的，这个人太贱了！怎么能这样呢？不然我可以飞六千。嗯。封我什么意思啊？我操！被怒死了，一动不动。点个，如果开那个阵，我好像被大克了。嗯，好不好被小克，又被小克。然后他们估计就不会收召唤宝宝了。还能打一打，女儿我。女儿方寸武装。三夫。这应该是力武装吧？哎，不是，什么阵容这？应该是女妖方寸力武装龙宫吗？嗯，随便开个阵吧，我给遮住了，随便开个阵吧，我带 DP 开了。满地杀火。其实我感觉现在力武装挺强的，我也觉得力武装配摩天弓我觉得挺牛逼的。力武装啊，力武装有那个破血，增加30%的伤害，
其实只要是摩天宫的阵容的话，物理都能打，大唐啊、石头啊、猎物装啊，什么东西都可以。没意思啊！猎物装他妈的，哎，猎物装减伤能力也可以。哎，你想象一下，那个漫天的猎物装，叠满了以后。木匠哥，你号可以转猎物装吗？可以的。可以啊。那个漫天的猎物装，然后再加上破血加30%的伤害，猎物装烟宝宝一下一个，对吧？就是你，就是咱们如果想清别人宠的话，你烟雨过去，他肯定是防御的嘛。我们天空补一回合一清他们一只宝宝嘛，基本。那肯定丝头轻宝宝跟猎物装差不多，我就说点三嘛。舒服啊。不会，现在差不多丝头加成。他哪个是你啊？点哥，你封他那个车子卡。什么三封单把戏啊？嗯，宝宝亲他一号三号吧，亲三号，亲三号，亲三号。亲三号。又要跑了吧，兄弟？别跑。我好像没换到宝宝，去他妈的。那个邀月是钓鱼导弹。多号的吧他？多号的？我操！你有这么快的吗？点哥，你多少分了？点哥，女儿103。嗯 ，OK。你再把水给我来把极限大克，我要给他飞机了。点哥，你水星方寸，普陀水星，四陀变身。小北，你先别变，小北，你先单变一把，我先把他女儿推进去。妈，我怕他方寸比他快，我就秒死了，尴尬。国水方寸啊。嗯。那我把经典解了，然后那个把他女儿拧了。嗯，拧他女儿可以，我把他女儿碎了。然后我把经典解了。不，小北你撞自己，你撞啊、哦！不，他方寸你解，他方寸在里面，你解。垃圾。嗯，可以。金泽连能水吧？能。他傻逼吧？我的宝宝。抗性这么好，他打我操，牛逼！干不干？点哥，你把他方寸碎玉了，星辰你水石陀，把他女儿点了。方寸是那个小车，方寸是与你初见是吧？对对对，嗯，我自己点了啊。嗯，我将个连那个小车。给我群电！我操！哦，这啥情况？真的虚弱，他应该就分身嘛？分身了、嗯，当你中了，直接甩无魂的，不自信。没事，木匠哥不会听。木匠哥是他不，他说木匠哥甩这个东西，我是没看懂。点哥，你再标暗器吧。可以。我叫你群电的啦。我保一下石头林宝宝。第一号宝宝。哎，你们打到刺客那队伍了吧？今天。不是，小北，你宝宝撞一下自己吧。三封单龙宫，我垫三吧，三号要三。你家宝宝打
一号一号一号，哦，你可以电闪宝宝打一就行，电闪宝宝打一都死。一号我劈就死了。嗯，那就可以跟三也行，我电三。现在可以租号建会的吗？可以啊。紫禁城的号如果租号建会，能租多少钱？哎呀妈的！不知道。小北，我觉得你可以开展一下这方面的业务。那他们万一加进去聊天的时候加个好友什么的，要个支付宝，问人要点钱，然后我不就傻逼掉了？看我妈的！我过几天我去租个号，然后去这些区里面，然后问他们要钱，然后去借借钱什么的，然后让他们支付宝扫码，应该能骗挺多的。他们会在那个淘宝上面租号上面公告的，就是骗钱什么的，概不付账的。小美，你直接把女儿封接了，接手了木匠哥，你这飞机，你肯定水死的吧？来个 BB 打我一下，听人宝宝打，我宝宝撵出去。你点了个防御还没点了个什么？啊，打出去了是吧？我是虚拟啊，我秒了呀，我这是时段的。真的。如果一百一个小时的话，五个号，然后七点开始到晚上十一点是四个小时，一个小时两千，然后四个小时就是八千，然后一个星期，周一到周三的建会是一万六，然后周六的建会是下午一点到晚上十一点，就是十个小时，然后就是八万。没有的，你淘宝上面很便宜的好吧？这种号我虚了，你虚，你先换行吗？哪里有八万啊，小北，你真的是瞎弄了。太鸡巴黑了。你那一个小时一百块就是八万、啊。你一个星期就想八万，你也太黑了。不是，一个星期是一万六加八万啊，是九万六啊。一百块一个小时的话是这个价格。你神经病，你怎么算的？一个星期有八万了，你真的是。你想嘛，小北一个号一百块，一个小时就是五百块，然后周一的宴会是三个、啊、是四个小时嘛，嗯，就是五百乘以四嘛，嗯，五百乘以四多少？啊，两千，然后那个是两千，然后周三的是两千，是四千，嗯，然后一个小时才五百块，然后死人，那周六的十个小时，嗯，十个小时多少？还没有多少。太少了，你想钱想疯了吧？啊，八万都来了，哪有这么八万的？算错了，算错了，算了，很尴尬。小北，像这样子的话，你像你一星期八万会发财的，真的。那小北一个星期八万的话，那我们就一个月不打建会，把号租出去，那一年的那个工资差不多了。不用，就每个星期每个月有一个星期不打，然后这个星期的钱就可以当指挥费了。对呀、啊。不过租这一批号啊，他们打这也没意思，你知道吧？要分开租的，他们会。如果一起租的话没意思，切的他妈都是强服。有什么好打的？他们，我操！我操！秒成两个吗？没有，那个是吸的吧？一个吸收，吸收。这个王小贱的工资，我肯定会扣他一年的。点三号店，小北，你直接五龙开，五龙开。清晨，你直接水晶摩天宫秒出去。哎，我快没五龙了，我就一个。没事，没事，没事，你直接开，直接开，直接开。他打我。咱们跟谜底纪晓岚约一场吗？可以啊，不过还有22分钟。我们打他们，谜底纪晓岚是谁啊？二狗，那二狗，跟他打一场，跟他打一场，干一场不？干一场，干一场，干一场。来不来？干一场。来。约战模式，打点彩头的，
晚上宵夜，打不打？啊？哎，你要说不敢打就不敢打，别鸡巴我们阵容恶心，什么恶心的？我操，真力劈牛！点哥，你够进去吗？他什么？脏脏包，脏脏包好像挺好吃的。点哥，你有金青吗？我有水青，我七十三愤怒，怎么说？你这些水石头就行了，水石头飞出去。然后清晨你自己把哦，我是我宝宝开你，我宝宝开那个小北，你也自己撞一下。大熊在公屏打字呢，小北。你妈叫他和他同居上的。他在外面，二狗他们好像，二狗他们好像在切呢。可以的。大熊在外面，在手机上的。小伟，他又说你了，我真的不能，我是你肯定忍不了，真的。他怎么对面还不死啊？这死了你这么能扛，伤心这么好。哎，这我要是对面，我就是吧，宝宝收了下一场得了。杰哥，你放个飞镖。你明天不上班吗？明天也上。没有，问。他怎么出了四只血宠啊？谁知道，能耗呗。哦，终于撬了一个了。谢谢。这女妖有点快了。二狗说我们的阵容恶心是吧？阿七说的。他们是国标吧？当阵国标。我操，这面包怎么这么好吃啊？我们还不知道打到什么时候呢，这样打。差不多了，再把再飞一把。木匠哥，你在疯狂迎接。二狗刷他老婆了是吧？前女友。二狗是不是刷他老婆了？我操，那二狗。他也喝酒。点哥，你要吓他你哦不，我没他犯错，他也喝。没事，我们眼睛无所谓的。一会儿惊了啊！我还以为啊，他会起来飘我直接喝呢，你知道吗？他妈的！哎，这个圣哥是谁啊？最近爆了好多奖池啊！流星就爆了三个。应该是谁的小号？我丢他窝了，丢我们无悔。好无聊啊，真的这些人。木匠哥，你五号去无锡是吧？啊，对，我五号去。那我们几个也五号去。你们
我们四号到应该。嗯，想哥，我俩五号去吧。来不来啊？来。晚饭的行不行？弄他不？来建房间弄他。行，建好房间等我们。牛逼了是吧？行。我跟你说，溃平嘎嘣就死，跟你们队伍的那些没有素质的人说好，跟你们队伍的佳佳说好。点哥，你放他放正。他妈的，赶快跑吧！你们这帮龟儿子。想平阵是吧？不用不用平阵，我让你们克5%，你们选阵吧。那他选个晕，我们选个虎，我们也难受的啊，不行啊。没事，他平阵吧，打龙好了。那我们来了把云。我们封他们云也可以，这也是5%。不行不行，不能让他们开云，他开云的啊。龙打龙好了。哎呀，对面这帮哥还不跑吗？我看起来这龙卡。三分钟。带一把飞应该就差不多了。嗯，这把飞机出去，结束了。因为有点发现了。干干我等下打开要成二狗拉个弹窗，干干死也行，单雄我也要拉个弹窗。哎，拉个弹窗。干干谜底纪晓岚。怎不是，我跟你讲，这打完以后要顶号的。等一下，我操！这是粉了吧？选一只，吸收一只。他这个持国其实资质挺好的。今天大了是吧？哎，你带了喊的大声点。不过我感觉他会给我们吃套路，他宵夜的喊着点这个。宵夜的，队伍你别跑，那个、还有10张电影票。真的，我怕你玩不起，快点！怕我玩不起是吧？行。你就是谜底李莲英，你知道吗？哪个房间？来哪个房间？开好房没？来107密码333。107密码333是吧？走。107密码333。行。来了，哎呦，胜率不是100%啊？怎么？哎，不跟这队伍打，胜率怎么不是100%的？我操！啊，胜率不是100%的，也敢约战我们？哎，胜率85%约战我们是吧？什么阵？嗯？龙大龙，阵自己开。龙大龙是吧？没有机会。是不是龙大龙？谁开风谁开鹰谁死吗？行不行？来不带开鹰的啊。普罗杰顿，我换卡。怎么说我换卡。给我放正那个。
他们是天宫还是龙宫啊？天宫。我不能变琴仙，我必须得变猫。野哥，你不用变卡，真的。哎，他是国标，我换血要带了他，我天空肯定没速度的。不不不，你就穿速度要带下呗，无所谓的。你可以把我抓下来的。嗯，那也行，也可以。对吧？我打到后面，我肯定是没有速度的。代码是吧？行 ，OK。啊。林哥，你可以换那个了，真的无所谓的。开音没事儿，我操，就开音。开音没事。徐总，谁说？小北，你别开英真啊！说好了龙打龙。还是不行，不是真的。让你们点房。我不说话了啊。那个，打包秦二号，秦二号，秦二号，秦二号。先光了。先光，先光。我怎么说？你得把他们睡进去啊，睡进去。宝宝姐。二号。我操！他怎么封了你们二狗？他肯定封不上你二狗。没事，点哥，他顶不起你的，很稳。我跟你讲，一盘卖虚名是吧？没有，没点，直接就破甲了。我操！他普通应该带了很多抗风。喜欢加高伤害。我操！我他妈这只马伤害这么高。我这只马伤害这么高的。林哥，你把他普通封了。笑了笑了，笑了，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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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唐有效啊，可以笑掉他。不用点个，直接把他放正封就行了。我们把他大唐点了。点不了。先生，你给他无字金，先生，给他无字金，不要炮甲。笑了，笑了，笑了，笑了。OK，OK。Okay, okay 我没封，我笑了。我操！吓死我了！下去！操你妈二狗！二狗，我操你妈！舒服。点哥，你就活了三岁。
出宝宝是吧？行，我出双马王吧。OK， 可以。出了。你妈逼！这都用火刀拉了，我去！中了！哎，小北，这不能这么打的，他会火刀不拉，你会那个没必要打他。你没点带电吧？没有。完美，舒服啊！舒服啊！很舒服啊！点哥，你抓分了点，快点说。不用点歌，你直接封他方阵就行了，我们就把他方阵点了破甲封是吧？行 OK 我有花我肯定得封啊妈我要跳了，我就是操他妈的，还有两秒，为什么没跳？别跳宝宝跳没关系，反正人也飞出去了，我卡，哎我操，哎你妈的，我有花封了他，自动了哪妈的，你是点我这个方阵能点出去怎么会跳了？我操，我就我宝宝跳了而已。哎，你的死亡宝宝比我快，死亡宝宝比我快，漂亮。我操，这什么方寸啊？我操，这哪个区的方寸？怎么防御这么低？我就把推他普陀的，我就是。我操，早知道伤害这么高，我他妈的。这是哪个区的方寸？谁能告诉我为什么防御这么低？点哥，你下吧。下边点二号电吧。嗯。他出了个毛。嗯，行。普陀自己打。我打。宝宝打几号？宝宝七号。二号。妈，这毛皮很烦。普陀打了吗？打了。你不用想说说话，他听不见你说话。我操！哎，倾城超高，超级搞笑。问普陀打了吗？倾城超小声说打了。我操！有点意思。你没必要听他说，他乱那个的。我没有听他说话，我没有听到他说话，我跟你说。可以的，这个普通。我精枪，我精枪。我精枪。可以继续压战堂，怎么说？他会，可以，要不就压他，再压一把。木匠哥连过去。我感觉压了没意义吧？有用，木匠哥压他。他没伤了。我精枪。可以给破甲，刚才没给过破甲。催谁呢小逼，这还想催有用的，不然他再把他推开我们浪费他干将了。嗯，我单电的，我怕他宝宝点钥匙了，他宝宝。这把七号，宝宝全部七号，小北你宝宝七号。四号残血。那就清四号，然后那个点哥你把他普通封了。
有罗汉，我死亡反方自己吃一个。嗯，自己吃一个。嗯，可以。惊了是吧你？OK。啊？凝神啊！你也东西啊？怎么不催眠呢？这么不自信？有点不自信啊！你说这么多，太不自信了吧？这方子怎么还凝神呢？无所谓的，我操，那这个攻，这个无所谓，无所谓的，这个挂不挂无所谓。舒服啊，这太舒服了吧？像他五号不看。点哥，你够水吗？也行。小北，你再出个死亡法吧。嗯。金城，你这把普陀水了。金城，把普陀水了。嗯，他不把女妖水了，把女妖水不把女妖水，把女妖水了，把女妖水了。嗯嗯嗯，可以可以可以。小北，你出虫了是吧？可以。我起塔了，出了。起塔，起塔，起塔。奈工打一下木匠哥。宝宝姐。五号吧，感觉。嗯 ，OK。这都不中，我们中了，嗯，太准了吧！反，我操！二狗这背死鬼怎么不反他？哎，他普罗干嘛啦？漂亮！他普罗干嘛啦？谁告诉我？谁告诉我他普罗上马干嘛啦？不知道，我看看啊。继续压大堂，把那普陀吹了可以。不、哦，跟你说，这把点那方式，点哥你把它吹进去。那我点大堂群电了。嗯，点大堂群电。哎，我这个法防死亡，他妈的！我打过去，打过去，打过去。嗯，打了，打了。哦，这把又没中。下把要射的不多了，不多下把攻。刷的灵动，他是雨刃的是吧？不是灵动，他不是刷的灵动。嗯，他是雨刃的应该是。漂亮，双杀，双杀，双杀。不可一世是不是有点残血听他大龟吧他全残了你知道吗人嗯听他大龟吧怎么说嗯别点哥你直接把他普通封了你封他普通我跟你说，现在波浪我方寸，波浪我方寸，波浪方寸。小北，你帮我顶个蛋。可以顶了。他地府普陀都有啊。我刚才不就摸他大腿了。小北，你给我垫出去！他把西下巴也够了。嗯，还好没放。可以。我操！我他妈没跟五跟二，没事没事。我这个博五号是吧？博五号。呜、哦！我操！哎，他大堂有没有伤弹？有伤，有的有。不过他吃了回春了，吃了回春了。我操！这毛！我这个你至少飞一把，飞机吧，飞机吧，飞机吧。点哥，疯狂鹰击，疯狂鹰击，疯狂鹰。把他地补封了，把他地补封了。那我点大堂电了。嗯，点大蓝电，我把他法器笑了，可以，你这把下法器 OK。
你知道封印吗？我没带毛，没带毛，疯狂。那你接飞，接飞，接飞，接飞。这把有疯狂印记很舒服。嗯。这把你飞机才能够死亡头都难受。哇，你这太嚣张了，地府就这么疯的。厉害，说吧。可以，复活。哎，小北，你是死亡法方吗？是的。你大蛇没打过去吗？打过去了，没中。他打的大蛇比大蛇跑不快。可以可以。我操！大蛇应该死了，你那只跟了就死了，你那只跟了就死了。你为什么不跟？嗯，等一下等一下。不，点哥别下，你就封他方阵，不要给他封进去。我垫四号了。嗯，你点着大唐殿呀，不，他可能会龟速拉的，会龟速宝宝拉的。我点上点上的血宝宝。嗯，我保险点个反防吧。波，金色你波了宝宝没？可以。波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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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顶点个顶大金了。他自己顶了，我自己顶了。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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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花出花，没花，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自摸三家。不好意思啊，没出。我操，他四号要飞了，宝宝跟四就分了，有壁垒打四就分了。完了，我可以了，可以。星辰，你别做那些啊，星辰。我不是那家、啊。我点他大堂打了，我点他大堂打了。没事没事，自己傻了。我操，他二号好慢，比我的慢。可以继续飞，怎么说？点哥，你就封，你下他地府就行，你下他地府，你下他地府。小北，你别自把你点大单剑，点大单剑大爽打过去。我保不保你宝宝？我 M 哦，忘了跟木匠哥说，咋不开飞机的？可以飞啊，可以飞的。不能飞，我睡斧头啦，至少得睡斧头。木匠哥，死亡宝宝好一点是吧？没事没事没事，有事那催眠醒了很亏，我坦感也会撞，无所谓。我这时候确实没必要飞，要死我宝宝了。我说大刀不应该跑，看怎么样，看不死人，找办法。只要他普通愤怒，我现在没愤怒叫他。还行行还行，他吃了个回声，都吃了个回声，还行。那其实这样就应该群秒了。对。你宝宝打我，我把小飞宝宝保一下。好，六层。我点一号电吧。连可以。可以。保宝。先把灯挂起来吧。一号电是吧？行，一号电。点哥，你直接下睡封他普通，封他普通，给他放好了。青色，你可以下一把。没有下，没下。把灯挂起来吧，等一下他垫一垫，我们没宝宝顶腰的话也难受。嗯，挂灯也行。怎么毒了？扛不住了？毒过宝宝，有点扛不住。罗汉无所谓的，罗汉没关系的，你罗好。嗯，我们听过好像不怕你罗汉，他四号也是高连。可以，大哥别打，打到天空，别打到天空。可以，没你要慌，还有我的呢。你都不会打，那我也不会说你。给我连，兄弟，这得连连。可以，下去死了，不用连。木匠哥有破血吗？有。把他，你把他五号破血了，点四号电，把他全部打四。阿七，点哥，你下一场吧，还玩不玩？下一场吧，下一场吧。你们这已经垃圾时间了，你们把宝宝收了吧。哎，十一点半就结束了，估计打不了。切不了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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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已经是最后一场，已经最后一场，你们好好打吧，出点血宝我再扛一会儿。不是，今年我要是你的话，我说你们把人拉起来，把宝宝拉全，我们重新开始。
属于我差了多少点吗？不过我没对五二宝宝速度，不过也还行。他说咱们，他说他们没吃药，没吃药，很强，很强，很强，真的。PK 输了，药没吃，是挺窝囊。快了，兄弟，快了！血腰带很舒服啊，血腰带。不过我宝贝也守他方寸了。飞机，飞机，飞机，可以连一个。不不不，直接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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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图直接飞。那就飞吧。行，我跟你说，小北，你就点他，点他那个天宫殿，点他天宫殿。我想点大。点哥，你是把，你把他补了封进去，把他补了封进去。嗯，我点天宫殿了，那你。那你封大唐失魂吧，我死亡法宝大唐。不不不不，他大唐出手的，我封他天宫，把他天宫杀了。宝宝可以跟天宫啊，宝宝这把不要亲宝宝，全部打他天宫，封天宫，那摸天宫。他大唐肯定出手了，没必要杀。你自己的那只跟了，就伤害比较十足 了。你高点的吧，兄弟。木匠哥，过来，你高点。叫我。金子，你点大金子，点半就行。不让他出宝宝，我想。你看你的无魂不行，无魂不到位。我操，大胆没飞死啊。嗯，我这个小天宫防御还可以。可以，没死人是吧？不行，还是抗，还是抗。这天宫很没有力破，还是虚弱。可以，嗯，有死亡骑士就 OK 了。点哥直接换，那直接换虚拟，把他方阵换死。我也换了。木匠哥换换换换地主牌子。木匠哥也换，木匠哥给他带来电是吧？刷灵动。嗯，给他灵动。可以，嗯，这吃完元宵的虚弥很有威力嘛，很威力，很有威力，很强。哎，你们这个方寸国标怎么一次没点杀过呀？我看，你们为什么不点杀的？没有，点个大旗，你说下院四冠王不点杀是吧？点哥你嗯，他直接就拉了，不管他，点哥你直接给你直接封他，封他地府，封他地府特技，或者无魂他地府吧，点哥你无魂他地府，木匠哥变成新的把灯挂起来，小北顶大街。嗯，我点小娃娃这样。嗯，舔了还有追，小北你舔一下吧，让他们追一下吧。我说你们怎么舔了？小北，开小北，开小北，小北，我操！不重要，没事，无所谓的，无所谓，还好。要不然你早打完了，还有15分钟，你都不知道干什么。死亡骑士，木匠哥直接飞，我操，死了，他应该死了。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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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没带法环，很尴尬。我操！死了死了死了！能不能？我操！我没守这逼。死了。我操！可以。把这把保了，波兰加大金。嗯，我给大金，我给金，我给你。点哥把第五封进去吧。
把他孩子连了怎么样？不不不用，飞飞飞飞飞，没关系的。别飞，别饿宝宝撕播，别饿宝宝撕播，别飞，立马别飞。有个须弥比他孩子慢的，其实。嗯，不要飞，不要飞，不要飞。哦，他不解，很尴尬。他怎么老来这个东西啊？我以为他会地府解拉大堂的呢，他没登。嗯。全力全摸点啊，对吧？我想哥把他地府连了，直接把地府连了。哎，全力全摸全民，你们怎么不点我们啊？杰哥，你封他地府啊？起不来，起不来，这你能起来吗？刚吃完元宵的，对吧？杰哥，你把地府封了，封他地府特技，封他地府特技，让木匠哥把他地府连了，200大秒。我想想今天晚上我吃啥，你先别走啊。两个号满药。我们也买药，我也是买药，真的，我也买药。什么老装逼啊！真的，我是买药，我没吃过。我也是买药的。我的死亡骑士一直在打。嗯，那顶哥我走了，我去出去了。OK OK。你怎么这个点出去啊？我要去看电影，我要去看那个。啊、在的。木匠哥，你说太猛了，挡不住，我操！我说居然回来了，回到紫禁城了。今天宵夜等到无锡再吃，无锡再吃。木匠哥说晚去无锡请咱们好好吃一顿。